这个说话太容易，做太难了，啊，这就像一个今天新中国联盟走到今天，你想吹牛呢？那人家立马就说你，哎，你别说这话，我不给你背书，是吧？你是骗子，对吧？最早我们是请教了摩根先生的，你知道，跟他我们讨论这个的，人家给我们提供了你今天你看得到，提供这支持技术，还有没有人知道，GTV 主席这个职，YSE 调查，他是根本没有任何时候他没有辞职的，Kairos 辞职了。班农被我们强迫给他辞职了，但是人家朱摩根是受到多大压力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几乎所有全球的团队都是他的团队啊，都是跟他工作的。啊，这不是开玩笑的，就咱们这个街，原来这大部分都是人家的财产，这都是人家的。啊，你去想想，他今天咱坐在这儿，康妮女士第一次出在镜头前，咱这他们西方有钱人两件事最在乎的隐私。绝对是隐私，第二就是安全。他觉得我没有隐私了，我活着都没有意思了，就没有安全。而且这是抛头露面，今天人家咔咔咔的就来了。今天的最大的三大人物都在现场，你们都没发现。这三个大人物都对新中国联邦未来都是极为重要的。啊，他们的到来，今天看到我们战友，看到这些人，我相信他会有他的判断。Thank you.